刚下完雨，哎呦，鱼狗在吃鱼啊，超多鱼浮到水面。钓那个草边了，下完雨之后，挖鲫鱼饵，都是大回鱼，今天可以吧？武装一下喽，我背你几把，说说。呆呆啦，下完雨呆呆都在这里哦。来过来个老虎，但最衰的事就是钓鱼兼捞网柄没带，
Thank you.
摄影机出了状况，两台好像都过热，刚刚下大雨，可能也有进水，所以要回家处理一下。待会那边垃圾要捡起来，所以错过了很多这个画面，应该是有很多没有录到，很可惜啊。好啦，没关系啊，有机会再继续录吧。好，下回再见啦。